奥城首富盛问近期身体抱恙，盛家的巨额财产将要选择继承人。有垃圾挡路，需要我派人帮忙吗？不用，我瞒着盛家人入伍6年，不就是为了陪那两房人好好玩玩吗？给我下来！请这么多人对付我一个，真是好大的手笔。少废话，你的命被人买了。可惜我的面子贵，盛家人买不起。上！这个盛兰英呢，今天可是家主的生日，他还迟迟不来，简直无法无天了。京都到港城啊，路途遥远，可能是路上耽搁了，我们再等等吧。他不会是这么不懂事的人。老头儿，生日快乐！怎么这副鬼模样？那您就得问问，在座的各位，谁最不想让我上桌了？妹妹，你也太没有规矩了。爸有说让你入座吗？脏得像个臭要饭的也敢入座，也不怕污了爸的眼。太不像话了！盛南音，你给我站起来！听话，问看你受伤了没？听话，问看你受伤了没？伤了。伤了。我妈死了之后，您娶了那么多后妈，少男孩子个个比我都大，我伤心了吧？把今天晚的事给我查清楚，倒要看看谁敢在奥城伤害我盛闷的女儿。是。哎呦，把桌子收拾一下，准备开饭。老头儿，帮忙加个肉，够不着。哟，某些人呢，在京都待野了，刚使唤家主做事了。哎呀，怪不得都说有了后妈亲爹就得变后爹呀，饭都不给吃。走，回京都。坐下。谢了，老头儿。既然回来了，明天下午我就给你安排跟顾家独子的相亲，下午1点准时去见面。爸，顾家可是
是港城3大家族之一，还是唯一一个传统百年世家，盛兰印也配？她是盛家的嫡女，她不配，你配。我还没有死呢，这个盛家我还能做得了主。盛兰印，你笑什么笑？哎，这嘴长我脸上，我笑你也管？盛兰印，你让笑！6年不见，你们这群鸠占鹊巢的阿猫阿狗，真是越来越猖狂了啊！需不需要我提醒你们，盛家的商业帝国是靠我妈妈当年的嫁妆得来。圆圆，你没事吧？都给我听好了，就算老头不在了，盛家的家产也只能是我的，你们谁也别想让吃。盛兰英，我告诉你，这一次相亲是我妈的主，就像你这种废物根本就配不上我劝你啊，趁早死了这条心。说别人之前，能不能先看看自己是什么货色？像你这种纨绔，我也看不上。但我家老爷子想要顾家家产，所以我必须要给你联姻。哦，婚戒我都买好了，18K 金，怎么样？结个婚吧。哦，不过像你这种废物，指不定我刚嫁过去就能直接继承顾家家产。盛兰英，想跟我结婚，下辈子吧。记得买单啊！你可想清楚了，你跟顾景城结婚百利无害，确定要搞砸这场相亲？我才不要嫁给不喜欢我的人呢！要想让老头让我死了联姻的这颗心，就只能这么做。你让我联系的假结婚对象，到时候会坐在你们隔壁桌。你吓走了顾景城，就直接去找他领证。好，走了。你好，帅哥，结个婚。从我进来开始，你就一直偷偷的盯着我看。如果不是对我有兴趣的话，那就是在耍流氓。前者，我送你一对金戒指；后者，我送你一对银手镯。选吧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不是乔琪安排的吗？不是要结婚吗？时间还早，民政局还没下班。走吧。户口本送过来。喂，合作的事儿，乔琪跟你讲过吧？提过。那签吧。
合作期限为2年，2年之内，如果你遇到合适或者喜欢的人，就提前跟我讲，方便我找下家。放心，我是不会给你这个机会的。我喜欢你的自信。喂，怎么有你人呢？民政局，怎么了？我找的人一直在咖啡厅等你呢，去民政局不带他领什么证？好问题，我也想知道。为什么骗我？我可没是和我日乔琪请来的人，我没有骗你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谢燕慈，京都人，来我城出差，刚好被你抢完。你可以拒绝的呀。可我对你一见钟情啊！一见钟情？对啊，你既温柔又漂亮，是我的理想型。这话我信。没办法，我这该死的魅力，你一见钟情也是情理之中。不过，骗婚可不行哦。趁着民政局还没下班，把婚离了吧。正好家里人催得紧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们可以按照协议内容继续合作。同意假结婚？我会在你需要的时候，以你丈夫的身份出席，但我不缺钱，我只需要你在我家人面前演演戏就好。又高又帅，还带得出手，我不亏呀。行，我答应了。胆子大了，那个家里人领证，赶紧给我滚回来！好，知道了。是岳父大人打来的吗？需不需要我陪你一起？不用，把你的联系方式输一下，我有空会联系你。About me and you, there's nothing that I wouldn't. Ooh, right now to still be here with you. Yeah, I like you here in my arms. Yeah, I like you here in my arms. Ooh.这就是你答应我的，好好相亲。妹妹，爸爸给你介绍这么好的联姻对象，你非但不领情，还随便就跟个路人把婚给结了，确实太不懂事。老头儿，是顾景城先抛下我跑路的，所以你就自甘堕落，跟来路不明的人结婚？谁自甘堕落了？至少我的新婚丈夫比顾景城帅100倍。帅能当饭吃？我听说有些男模会刻意骗婚，妹妹可别掉进杀猪盘了。简直就是胡闹！明天跟我把婚离了。不离，哪有刚结婚就离婚的？不吉利。你没想到6年过去，盛兰英还是一样的蠢，根本不理我。还想回来争财产，等着被我玩死。查到了，今天和兰英小姐领证的是京都人。京都人？完了完了，妹妹真是糊涂啊！要是奥城人，爸还能动用关系跟你离了。这外地人，要是咬死不离婚，妹妹的后半辈子可都得搭进去了。盛兰英，你想把我气死吗？把那个男人的电话给我，我跟他说。不给。
那男人的气质像人吗？好，妹妹，你醒醒吧，你非要把爸气死才行吗？听姐姐的话，赶紧跟那个男模离婚。我们呀，都是为了你好。什么男模啊？小姐嫁的是京都谢家太子爷。什么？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谢总暗恋的人不是我妈，怎么会跟盛兰英结婚呢？青圈太子爷，那怎么不告诉我呀？妹妹，对不起啊，应该是燕慈跟我赌气，才会跟你领证。我一会儿啊，好好跟燕慈说一下，让她不要这样玩弄你的感情。你什么意思？我入行都是燕慈提拔的，燕慈还专门用我的艺名有理给公司命名为 LY 传媒。燕慈对我的感情，整个圈里都清楚。喂，怎么了？你暗恋盛元呀？谁说的？胡说八道！他自己说的喽。我跟他只是同事，我从来没有喜欢过他。哦，那姐姐你继续说，把你们的爱情故事都说出来，跟谢燕慈对个清楚。盛元，你不要乱传我跟你的关系。我现在是有妻子的，如果你的话让我妻子不舒服，我会立刻辞退。好啦，因为几句话就辞退他，人家该以为我是恶毒老板娘了呢。没什么事，我先挂了，拜拜。以后这种捕风捉影的事情别拿出来说，让人看出来笑话。爸，盛元，那天试图买凶暗杀我的人是你吧？不可能，他怎么会知道？他没证据。怎么会呢？不是我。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我这人呀，吃不得亏。下次打扫的干净点，可千万别让我抓到小辫子哦。你算什么东西，敢威胁我？等着，我迟早把你的脸踩在脚底。盛元雇佣打手的信息已经被全部清理干净了，见过盛元的2个证人也凭空消失，能做到这种地步的，应该是老头子出手了。他怕我查到盛元头上，把事情闹大，揭穿他这么多年营造的家庭和睦的假象。不过盛元雇佣打手的协议书，我早在清理之前就搞到手了。怎么样，要不要曝光出去？当然，就先用它给老头子送份大礼吧。我平时怎么教导你的？在家里怎么闹都无所谓，对外不能败坏了盛家的名誉。你雇人刺杀亲民的事情传遍全城，你把我这老脸都给丢尽了。爸，一定是有人陷害我，我怎么会蠢到留下协议书，让别人拿捏我呀？行了，明天在网上公开向蓝英给我道歉。我不同意，我差点连命都没了，他一句轻飘飘的道歉就行了吗？老头，我可是躲在车底下报警才回来的，要不然我都没法活着回来见你了。你骗信也不是这么骗的吧？那你想要什么补偿？我要进 SY。你凭什么？可以，下周开始你就以代理执行的身份正式进入 SY。爸，我想进总部自己从没松过口，他为什么一回来就能进？你给我闭嘴！
没教你跟长辈大呼小叫的，因为她是盛家的唯一大小姐，这个理由够不够？今天晚上不准睡觉，给我在祠堂里跪着，好好反省。原因有件事想叫你去做。议会集团拒绝跟 SY 合作，议会总裁谢艳礼是谢燕慈的哥哥，你去试一试，争取把这单子谈下来。怪不得同意让我当代理执行呢，原来是想让我利用谢燕慈的关系谈合作。这个家里我不止你一个女，他们也是我的子女，我不能光明正大的偏爱你。只要你把这个单子谈下来，我就宣布你为执行总裁。是我让你生那么多的吗？选择是您自己做的，别赖我头上。这个订单我会靠自己实力拿下来，也让您看看谁才是最合格的继承人。莹莹 ，SY 给议会递过计划书，谢艳礼看完发誓永不跟 SY 合作。你想让他看你的新方案，恐怕很难。我研究过他的资料，他很爱射箭，正好从这方面入手。挂了，我看见他了。十环，谢总，你又破纪录了，已经连续30件命中10环了。谢董，谢董您好，我是 SY 的代理执行，这次来是为了皇庭酒店京都分公司的设计订单来的。你走吧 ，SY 的计划书我是不会看的。这样吧，谢董，如果我能实践破了您的记录，您就破个例，看看 SY 的新方案如何？盛兰英，谁让你在谢董面前说大话的？谢董，我妹妹不懂事打扰了你，我替她向您道歉，您多包涵。盛元，你语文是体育老师教的呀？啊，我不过是说实话，这跟懂不懂事有什么关系啊？谢董日理万机，哪有空陪你玩？我从小看着你长大，从不知道你会射箭。而且实践不过100分，你拿什么破谢董的记录啊？你们不知道代表你们无知，不代表我不会。这样吧，你要是想铁了心的跟谢董是，那就先赢过我再说。跟你比，你输了我会不认账吧？你怎么说话呢？我们家圆圆可是全国射箭冠军。哇塞，真的好厉害呀！但是我之前在全国射箭比赛上当过志愿者，怎么没见过姐姐你？谁说是全国射箭比赛冠军了？是全国的全明星运动会的冠军。你，这也叫全国射箭冠军？怪不得都说你们演员喜欢搞人设呢，学到了，学到了。那我好歹上过赛场，你这给人端水送汗巾的志愿者，也有脸嘲笑我？我没吃过猪肉，还没见过猪跑啊！妹妹，我也不欺负你，我们就比比谁的环数多。圆圆好厉害，看见没？我们家圆圆随便一箭就是10环，这就叫实力。10环而已，顺手的事儿。妹妹，你拿弓的姿势错了，你真的会射箭吗？不瞒你说，我今天第一次拿弓。那你还敢跟谢董比试，真是不像话！你是在耍谢董玩吗？啊？你说什么？
你干什么？你不让打箭的时候蹦对人啊！转过去，转过去。主要是我在这儿研究呢，总有人在我耳边这叽叽喳喳个不停。姐姐，要不还是把你的小嘴巴给闭起来吧，我怕我这万一误伤你，负不了责怎么办？好了，我学会了。这么快学会？要不这样吧，咱们赌点什么？输的人100个蛙跳，怎么样？我们家圆可是女明星，怎么可能做那种不雅的动作啊？不想赌就算了，浪费我跟谢董的时间。笑话，我们圆圆已经10环了，最多也是平局，你怎么赢啊？平局 ？Sorry 啊，我的字典里就没有平局2个字。如果平局，算我输。好吧，既然妹妹如此坚持，那就按妹妹输的来吧。要是输了，可别怪姐姐欺负你。放心，我肯定会赢的。连靶子都射不中，你拿什么跟圆圆比呀？简直是自取其辱。妹妹，不好意思，我赢了。是吗？可我瞄的是你的靶。可我瞄的是你的靶。我的靶？什么意思？30。原来叠加一次同点位红心，会在上一线得分基础上再翻一番。怎么这么短的时间内学会？630，算上你的第1支箭，一共10支箭，勉强破了谢董的记录吧。我去，幸好积分板的技术下限是999，不然谢董。这怎么可能？沈兰英，这6年你到底干什么去了？加油！加油！搏斗大赛冠军是盛兰英。报销祖国去了。满嘴胡话！我记得你在京都学设计，画个设计图就算报效祖国了吗？你以为你画的边防图吗？也不是没画过。还胡说！现在就替爸好好教训教训。沈朗，盛元，我警告你，最好别在我这儿发疯。我不是你妈，没义务教你做人。盛兰英，你竟敢打我！我可是你姐！我妈只生了我一个女儿，客气点，我叫你声姐；不客气的话，你算哪根葱啊？祖宗哎，你可是靠脸吃饭的，这留下印子可怎么办啊？走，赶紧给我上药去。等等，蛙跳还没做完呢，做完再走。你跳，圆圆，圆圆，你们都不许拍！你们谁发到网上，我告诉你！圆圆，谢董，按照咱们之前约定好的设计书，赏脸看看吧。你以前学过设计？蓝叶，你设计改良的沙漠之鹰已经正式的投入使用了，反响很不错。像你这样的人才呀，就应该去军工厂工作，这样才能更好的为国家效力呀。没学过，天赋异禀，自学成才。
那弟妹真是设计天才。弟妹，谢燕慈已经把我们结婚事儿告诉你了呀。弟妹的照片，我们全家人手一份。什么意思啊？这个谢燕李明知道我跟谢言辞的关系，还刁你。这个计划书我赞同。好，合作愉快。老婆，有空联系我哥，没空联系我呀。嗨，我不知道你回京都了。老公。对了，我哥这人脾气不太好，没有欺负你。瞧你那窝囊样。谢家的家族关系果然也没比盛家好到哪去。喂，你这种动不动就脸红的性格，在谢家没少被针对吧？什么？正好，你哥也知道我来京都了，带我去见见你家人吧。你说你要见我父母？嗯，我现在就通知他们。你别怕，有我在，他们欺负不了你的。我头一次看系统开成成那个样子。什么气！你一回来就强做补救属于我的东西，给我等着！走。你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谢家……我知道，你放心，这种场面我有经验，看我怎么对你大杀四方。走。爸妈。他们可能被事情耽搁了，还没回来。果然跟我想的一样，谢燕慈跟我在盛家一样不受待见，这就是下马威。Surprise！ 欢迎你回家。爸妈，你们这是干嘛？你好不容易娶了暗恋了15年的女孩，我们能不好好迎接吗？你暗恋我15年，燕慈没告诉你吗？你说你证都领了，这点事儿还藏着掖着干什么？弟妹，你抱个花瓶干嘛？那个有点灰，我擦擦，擦擦。没事，来，爷爷，来，快坐，走，你们进来吧。妮娜，这些是我们特意给你准备的见面礼，有明朝的九龙九凤冠，清代的古玉，还有宋朝的永乐青花瓷，你看看满不满意？不满意，我再让人准备。不用，这都太贵重了。哎呀，别这么说，是我们家亏待你太多了。燕慈不懂事儿，连个婚礼都没有，就给你直接领了证。没错，李英啊，挑个时间，双方父母见个面，商量一下呢盛大的婚礼啊。见面，盛兰叶，让笑！盛家人针锋相对，恨不得杀死对方，跟谢家比起来，怎么拿得出手啊？爸，婚礼的事情我们自己会解决，到时候决定好通知你们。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也对，别委屈了茵茵就好。其实我不委屈的，我只是想先创业，等稳定下来再办婚礼。年轻人啊，敢闯敢拼是好事啊，打算做什么？我听说边境马上有一场原石拍卖会，我想赌石。你要玩珠宝？我打算创办一个珠宝品牌。SY 始终是老头的产业，我空降执行总裁的位置，未免人心不服，得先做出一番事业，才能安稳人心。哎，那刚好，让燕慈啊陪你去。你会赌石？燕慈10岁的时候就挑中了当年的标王琉璃种紫罗兰啊，就是现在的昭仪之星。
那个价值6个亿的昭仪之星。太好了，谢词，你来当我的赌石顾问。哦，赌石的钱我来出，开出的石头我们4、6分，我6，你4。不用4、6分，我乐意奉陪。好了好了，我们呐也不当你们小两口的电灯泡了，你们也早点休息，明天也好出发办正事儿。嗯，走吧。谢词，暗恋我15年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不是要故意瞒着你的。15年前，你母亲的葬礼上，首富都哭成这样了，小千金居然一滴泪都没，白眼狼。哎呀，首富还在，荣华富贵就在，母亲死了有什么关系？不准就不要再说，口上留斩。是的，你别爱。我没吃。妈妈说过，不能在人前流泪，否则别人都会来欺负你。那是我第一次这么想保护一个人，那时我才意识到，这叫一见钟情。15年前开始，一直到现在。你确定你喜欢的是我呀？我这个人脾气不好的，而且时不时的会发点神经。最主要的是，我现在满脑子都是争夺家产，没空谈恋爱，可能对你的感情没办法及时的回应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等你爱上。仙子，我住哪个房间呀？咱俩都结婚了，不应该住在一起。假结婚，别当真。楼梯上楼，左转听得见。好，那你记得提前填好机票，我们准时出发。拜拜。虽然这场婚姻说到底是我骗了你，但这或许是我这一辈子最后一个能抓住你的机会。谢总，终于查到盛小姐的消息了，您看。为了有能力保护她，我从13岁开始努力，终于等到有资格为她遮风挡雨，才去奥城跟她表白。结果她却不见了，6年来没有一点消息。原来她是入伍了。她现在变得这么优秀，是不是都不需要我去保护她？哦，对了，谢总，我还查到盛小姐昨晚刚回了盛家，今天就被安排去了相亲。你说什么？把他相亲时间、地点查清楚，发给我，给我订最近的航班，我要去奥城。是。他好像并没有告诉盛家他入伍，而且这些年你恐怕帮错人了。盛元跟盛兰英的关系好像并不是那么好。拍卖会结束之后，我会亲自去解决这个生意。你确定盛兰英是那种需要男人帮助的性格？她选择入伍，说不准就是为了想自己教训一些。你说的对，除非他亲口让我帮忙，否则我不能擅动主张帮他去解决这些事情。如果他受到了一点伤害，我也会奋不顾身的去救他。放心，依我看，你老婆恐怕很难吃苦。你
听说边境很危险，不要拍了太多的好石头，我们会引来上山者。你要不要收着？怕什么？我们就往好的挑。我这人啊，最擅长以暴制暴。欢迎大家来到原石拍卖会，接下来展示的是1号原石，起拍价10万。先生，1000万够玩吗？我囊中羞涩，再多拿出来。放心，大胆的玩，我来兜底。12万，15万，20万。还有人出更高的价吗？这块原石应该是紫色玻璃种，价格在100到150万区间。这石头看着挺顺眼的，我出100万。都看我干嘛呀？这价没人跟了吗？盛兰英，你懂赌石吗？就在这瞎凑热闹当冤大头。我这人天生就喜欢凑热闹，你管得着吗？我当然管得着，你用的可是咱爸的钱，这破石头顶破天了值50万，你要花100万，真败家。可我觉得它就值这个价。来9拍，刷卡。哎呀，好言难劝，该死的鬼！二哥，别急嘛，万一一会儿开了石赚了钱呢？你以为随便什么石头都能赚呢？以我赌石多年的经验来看，这就是个死胚。我这双眼睛还从来没有看错过。恭喜10号以100万拍得1号原石。哇塞，二哥真的很厉害，那一会儿可千万别打了脸啊！我就说吧，我说是死胚，它就是死胚。有些人不懂，就不要叫。在我右下方开30。不是，你谁呀？你还能有专业人员懂？盛小姐，如果按照这位先生的开法，把石头开废了，我们可不担责任。照他说的做，我相信他。这是价值150万的紫色玻璃种。什么？什么？怎么样，二哥，脸痛不痛啊？要不要帮你揉揉？也就赚50万而已，嚣张什么？不对，在我右下方开。这块原石虽然表面上看着种水一般，但里面却是顶级紫色玻璃种翡翠。顶级紫色玻璃种翡翠，要是利用好，能值4000万以上。什么？这么多钱！天哪！唉，果然，这努力在天赋面前不值一提。这次我都差点看走眼了，还得是一眼就看了蒙尘的明州。低调。运气罢了，你接下来肯定会亏到死的。反正咱们这次也赚发了，想拍什么就拍什么，亏不了。好，那我随意发挥了。2号原石，起拍价20万，100万，成交，恭喜10号。5号原石110万，8号原石320万，成交，恭喜10号。恭喜
价值500万的祖母绿，恭喜800万的满色帝王绿，恭喜价值2000万的玛瑙红翡翠。第10号，拍这个赚什么？他就是高手。肯定是高手，他没拍的全都亏了。这申南英这么邪乎，比我这个混迹赌石界多年的阴之眼还牛逼。既然申南英拍的全赚，我只要截他的胡，一定也能赚。11号原石，起拍价100万。200万。点天灯。恭喜9号，300万拍得紫翡翠。15号原石，起拍价120万。300万。我点天灯。18号原石，400万。我继续点天灯。看什么？你不爽，你也继续点啊！既然都有人点天灯了，那我出价1个亿，不过分吧？等等，我都点天灯了，他为什么还能加价？先生，即使你点了天灯，其他人也有权利加价的。那我不买了。点了天灯就不能反悔，否则按我们的规矩，得剁手剁脚的。可他明显在乱加价。谁说我乱加价了？万一我真有1个亿呢？不可能，爸一视同仁，只会给我们每个人2000万创业基金，哪来这么多钱？那就验资吧。谁知道这是不是你本人的银行卡呢？万一你找你旁边的小白脸帮忙呢？你说谁是小白脸？他是我老公。谁告诉你夫妻的共同财产就不算是我的了？二哥，你先别急嘛，我也不欺负你，咱俩到底是一家人。这样吧，这张卡要不是我名下的，我替你剁手剁脚，怎么样？我就不信，还真能拿得出1个亿。这可是你说的，这里可是边境，你要是敢糊弄人，可没办法全身而退。你没必要跟他争这口气，我的钱就是你的钱。放心，这些年我卖了不少的设计图，每个都能拍卖出天价，资产早就过亿了。资料显示，这张卡就是盛小姐的，而且余额有1亿1千万。这不可能！申南英，你到底在搞什么鬼？二哥也说了，这可是边境，我人生地不熟，跟你搞什么鬼啊？倒是我要恭喜二哥了，用1个亿拍下这块石头。那就祝二哥1亿飘10亿，心愿达成。申南英，你别想走！先生，要么刷卡付钱，要么留下手脚，您选一个吧。这是钱嘛，我有的是，刷！恭喜价值100万的绿翡翠。盛南英，你给我等着，我看你能不能有命活着回到奥城。你又干什么？您刚踹坏的这把椅子，5000块一把，刷卡还是付现？他妈全给你得了！操！盛小姐，您今天拍下的石头都在这里了，辛苦了。行，不错，大丰收，回去算账。我6，你4。
说好了义务帮忙，你可不能给我钱。那好吧，不要钱，那就到时候把珠宝品牌的股份留给他10%吧，毕竟是假结婚，不能欠他人情啊。对了，外界都传你们盛家家庭和睦，怎么你跟盛启的关系这么强？老头好面子，那都是营销给外面看的。我跟你讲，我跟他们一见面啊，都恨不得捅死对方，好留下一个幸运儿继承盛家家产。果然如此，所以6年前他肯定是受了很多欺负，才会离开澳城去京都入伍。我要是早点去找他就好了。想什么呢？哦，没什么。小心！51式手枪，弹夹容量8发，有效射程50米。果然我们被盯上了。可惜枪法太差了，他还剩2发子弹。你这样出去太危险了，危言笑，让他马上过来。来不及，他失去目标一定会走近查看的。我们如果被逼在角落，8成会受伤。还是太冒险了。哎，放心，他就2发子弹，只要我躲过去，挣他换弹的时间，就是他的死期。枪法不行啊，2发子弹都打不过。住手！盛林，是我。哟，盛启，盛林，你身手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好了？你是不是瞒着我们去京都涉黑了？让爸知道了，你永远都没办法继承公司了。二哥，涉黑的是你吧？要是让爸知道你拿枪要杀我，你觉得爸会惩罚你？好妹妹，二哥跟你闹着玩呢，何必闹到爸那里？我没事儿，他想杀我，下辈子。不过二哥，你也知道我这人向来不吃亏，你打了我们6枪，你说我要不要还你一枪？盛林，你可别动我，要是伤了我，让爸知道了，你也没好果子吃。你以为我是你？我的子弹从来不对准对方，倒是你私自使用枪支，想害人性命，真该许老你好好反省反省。什么牢不牢？这里可不是澳城，边境可没有法。谁说没有法？6成，你不是一向默许枪支使用吗？嘿，我什么时候默许了？别来诬陷我！来人，把他押到牢里去。廖城主，这不公平！抱歉，老谢，我来晚了。你们居然是一伙的！行，等我告诉我爸，你们一个都跑不了。等着吧。伤口闭口都是爸。你爸宝男啊你！你和嫂子没事吧？这得亏是我老婆厉害，要是等你来，那真得完蛋。嘿，我这是凑人去了。你们俩高调买了那么多石头，真以为能全身而退啊？那个，我刚才制服盛启的时候，还有好多双眼睛盯着我们呢。城主的车一来，他们确实人都消失了。确实是城主的功劳。瞧瞧，还是嫂子会说话。嫂子，你也别太生分。我跟老谢啊关系好着呢，你叫我北哥就行。姚一北，有你这么能辈分？你在意那些细节干嘛？北哥好，
哎，来，把我给嫂子的见面礼抬上来。听说你们为了原石来的，这可都是上等的好货，全送你们了。谢谢贝哥。谢师兄，你来边境。哎，沈叔叔，我已经结婚了，我们应该保持点距离。你说什么？他说的对，他现在是我老公。谢师兄，你什么时候喜欢这种豆芽菜了？这是你豆芽菜。豆芽菜，我跟你讲啊，你对别人的身材评头论足是很不礼貌的行为。我说的有什么问题？像你这种货色，根本不配当谢师兄的老婆。沈楚楚，茵茵是我妻子，你要再对她不恭不敬的话，就给我滚。谢师兄，他根本都配不上你啊！不信，你就让他跟我比试比试。哎，好。既然沈小姐这么自信的话，那我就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我们就来比点有意思的，在规定时间内组装好，并朝对方开枪，生死勿论。怎么样？你敢吗？沈楚楚，你别太过分。你没必要跟他进行这种无聊的比赛。走，我们回家。不行，情敌都蹦跶到我脸上来了。今天不是他死就是他亡。好大的口气呀！我等着给你收尸。相信我。小心点。你这就被说服了。嫂子不知道，你还不知道。沈楚楚的爸爸那是边界的神枪手，从小摸着那委员长大，真不怕嫂子受伤啊？有枪了。你要干嘛？如果他真敢对你开枪，我会让他没有机会对我干击。准备开始。这零件有问题，我特意让人多给他准备了一些废弃零件，鱼目混珠，他一定不会比我装得快。不妙啊！嫂子的手速明显慢了很多，这沈楚楚都快装好了。你再看看呢？我去，嫂子这手速快的都要看不见了，这还是人吗？不好意思，你输了。这怎么可能？我给你的明明有那么多坏的，可我就能找到那些完好的零件，并且快速的组装起来，是吗？因为我对枪太熟悉了。你输给我，不丢人吧？我们再比一次。如果刚刚我对准的是你的心脏，你觉得你还有机会再来一次吗？那万一你枪法不准？我去！我去，嫂子，开枪之前能不能说一声啊？吓死我了！放心，
伤不着你呢。我觉得枪是用来救人的，而不是用来杀人。我输了。怎么样？厉害吧？厉害。你这么厉害，倒显得我配不上你了。喂，你怎么一副死了老婆的表情啊？你不会是觉得我厉害，有点自惭形秽了吧？确实。哎，我知道，我长得很漂亮，家里也有钱，武力值也爆表，但是你也有你的优点嘛。你说你脑子很聪明，到时候珠宝店开起来，还得你帮我呢。好。走了，老公，我们该回家了。疯了疯了！你知道热搜上爆出什么了吗？顾景成和盛元被拍到当街热吻，他们要订婚了。顾景成再怎么蠢，他也不至于眼光这么差，喜欢上盛元吧？哎，你自己看热搜吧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盛南英被拒绝后，当场找了个小白脸儿。为什么他们说我是小白脸？你快帮我解释解释啊！你快帮我解释解释啊！其实他们说的也没错，这长相确实挺像小白脸。我可是你明媒正娶的老公，你不应该给我个名分吗？你想怎么给？我暗恋盛兰英15年 ，LY 传媒就是用她的名字命名的，很荣幸能娶到占据一生的女孩。你点发手。你要想清楚了，我们可是假结婚。你要是这么一公开，等合同到期了，会影响你再娶的。我这辈子都不会再娶。与我共度余生的人不是你，我宁愿孤独终老。再也不会有人说我是小白脸。你本来就有编织。我早就说谢燕慈怎么会看上小三的女儿，看来是因为暗恋盛兰英才会帮扶盛元吧。还好盛兰英嫁的是谢燕慈，那个浪荡二世祖跟小三之女才是绝配。谢燕慈居然会为了盛兰英特意成亲，她从来都没对我这么好过。圆圆，大事不好了！谢总刚刚下令说请归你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我怎么知道啊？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我可是 LY 头号女星，这部戏的女主，你们都反了吗？谢总说了，你的商务全部取消，以后你跟 LY 一点关系没有。放开我！你管得对他们？人死了吗？这乞丐！圆圆，你好自为之吧，我还想在 LY 继续干下去。你也要这样对我吗？永别了。
成，你快看看热搜啊！你被盛兰英和谢言辞和我给耍了。盛总，您让盛兰英当代理执行我没有异议，但她闹出这么多负面新闻，就要革除她的职位，否则会影响我们 SY 的声誉呀。就是，听说她在京都6年，还是个设计实习生，让一个毫没有能力的人做我们 SY 的代理执行，万一被扒出来，外面还不知道怎么笑话我。谁说我毫无能力了？这是 SY 跟议会关于皇庭酒店的合同，我谈下来。老头儿，当时说只要我谈下合同，就让我当执行总裁。听说你跟谢燕慈领证了，议会集团就是谢燕慈的哥哥谢燕礼的，你能拿下这笔订单，不就是靠关系？就是靠关系拿下来的合作，就想当我们 SY 的执行总裁，我第一个不同意。我才是董事长，轮不到你们同意不同意。你们别满脸不服气的看着我呀，搞得好像我是个靠关系上位的草包一样。难道不是吗？我听说 SY 最近陷入了融资危机，需要10个亿来周转。如果我在1个月内拿出10个亿来补上这个窟窿，你们是不是就对我这个执行总裁心服口服？盛总资产1000亿，拿出区区10个亿还不是很简单？就不要拿我们当傻子哄。谁说我要让老头帮我了？各位，我即将创办一个独立的珠宝品牌，名为 Laura。这是我刚带回来的原材料，以及部分即将上市的产品设计图。顶级紫色纯玻璃种翡翠、帝王绿翡翠，这些都是顶级珍稀的货。设计图倒是很心仪，但是他拿这么昂贵的材料做产品，打算怎么定价呢？太贵了没人买单，太便宜了怎么回收成本？没错，如果是原价买回来的材料，必亏无疑，但这些是我赌石得来的，成本大概在原价的1/3。1/3？那可以。很快，我赌石全胜的消息就会从边境传过来，到时候我会顺势宣传劳雅，一定能迅速打响知名。好啊，不愧是我盛温的女儿。现在还有谁给兰英当这个代理总裁有什么意义的吗？等他凭自己能力真的补上这个10个亿的亏空再说吧。好啊，我们拭目以待。那就散会吧。兰英，盛元的事我已经教训过他，但事情传得太快，盛家不得不跟顾家影响婚姻。对不起，让你受委屈了。老头儿，干嘛跟我道歉啊？我还要感谢盛元帮我收垃圾。哦，对了，那个盛启在边境那边持枪偷袭，我被抓了。你要想捞他，估计得快点了。听说那边的牢里可不比这边文明。啊？说不准现在办案。赶紧给我找人，把盛启这个蠢货给我保释出来！哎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反正也没事儿，来接你下班呀。啊，哎，还真是绝配呀！你们俩还真是挺般配的啊！哎，你知道你们俩这叫什么吗？狗男女是吧？
顾景城，你又抽什么风啊？我抽风？沈兰英，你说我很好玩吗？你就这么自信我会看上你，居然玩这种不入流的手段？我什么时候耍你了？相亲那天，你故意拿着10万K金的金戒指来跟我求婚，恶心我，你不是耍我是什么？你才知道那是在耍你啊，智商堪忧啊！沈兰英，沈兰英，我们2个从小可是一起长大的。你要是现在跟他离婚，一切还有的商量。怎么，我碰你，你是不是开心死了？沈兰英，只要你跟他离婚，我可以勉强考虑娶你为妻。我真是很少见到比我还自恋的人，你是头一个。沈兰英，你喊什么？大哥，你现在可是有未婚妻的人，能不能别老骚扰我呀？你怕什么？现在网上关于我们俩的舆论还少吗？毕竟原本你就是应该嫁给我的，要不是我瞧不起你，哪有他谢燕慈什么事儿？小子，自卑了吧？我不要的女人你还当成一个宝，亏你还是京都太子爷的，真廉价。哎，我真是要谢谢你，有眼无珠，没有取音，让我捡了个漏，不然我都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娶到她呢。你死恋爱脑啊你呀！你死恋爱脑啊你呀！多谢夸奖。你们2个真是个疯子，天生一对啊！多谢周佛，结婚的时候呢，我会给你发请帖。我还是第一次在他脸上看到这种吃了屎的表情，你太厉害了，这就叫温柔刀。你跟顾景晨是青梅竹马？对啊。他真的喜欢你？他这哪叫喜欢，他这叫犯贱，好不好？因为从小到大，整个奥城的人都顺着他，只有我对他爱答不理的。而且相亲那天，他本来想给我个下马威的，没想到我没顺着他，所以就破防了。所以他现在后悔了，跟盛元闹出绯闻，是为了刺激你。刺激也没用啊！我不喜欢他这种心理变态的人。那你喜欢我吗？还行吧。对了，那个顾景城他干妈不，顾景城他妈也是我干妈。后天你有空吗？如果有空的话，他过生日，我们可以一起去。茵茵愿意带我出席活动，是不是要把我介绍给她家人了？有空。别紧张，今天我爸不来，不用见家长的。干妈也就60来岁，我爸算起来是上一辈的。好了，等老雅剪彩仪式一结束，我就带你见他。好。茵茵，干妈。哎呀，好久不见，越来越漂亮了。哎呀，今天穿这身真好看。我天生丽质嘛，穿什么都好看。哦，干妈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谢燕慈，我老公。你眼光确实不错，怪不得看不上景城呢。第一次见干妈，不知道您喜欢什么，这是我准备了一些礼物，希望您能够喜欢。堂皇后用的玉如意，价值连城。不愧是古董世家的公子，出手就是阔绰。茵茵既然带你来见我，就证明她心里真的喜欢你。她喜欢你，我就没有意见，以后就不用这么客气了。
喜欢个屁啊！还不都是故意为了气我？干妈，这是我送你的礼物，是我自己设计的珠宝。哎呀，我听说了，你正在准备珠宝品牌，哎呀，眼光真不错。你什么时候还有这个才能啊？哼，倒是还挺像模像样的。正好过几天是我跟圆圆的订婚宴，你也给她量身定制一套呗。哎呀，圆圆，告诉她你的尺码。顾景城，珠宝是要讲究一个气质契合，不是什么人都能配得上我的珠宝。盛兰英，你怎么说话的？顾景城，你吼什么吼啊？哎，你这个没眼光的东西，你自己也不承认，你找了个什么东西？哎呀妈，你狠啊！你松手啊！到底谁才是你亲生的？我倒希望你不是我亲生的，这样我早就把你扔出去了。你要是不想在这里待，现在就给我滚！带着你的未婚妻一起，看着他我就烦。景城，我去趟卫生间。哎呀，依依，走，我带你认识认识人。走。谢总，好久不见。这个心态，就是越来越不喜欢什么，不跟他一块儿进。工作人员。舞台背景板都固定好了吗？固定好了。一会儿顾夫人和盛大小姐要上台讲话。哦，整整20公斤的铝合金，砸到人不是开玩笑。哎呀，放心吧，我特意检查了固定绳，稳得很。整死吧你！接下来，让我们有请顾夫人上台致辞。其实我也没有什么说的，就借此机会帮我的干女儿宣传一下她即将承办的珠宝品牌吧。来，依依，快上来。我这个镯子，还有这个，都是我们茵茵自己设计的。以后等上市了呢，还请各位过去捧捧场。我们家茵茵的眼光很好的，一定不会让你们失望。依依，干嘛下台？怎么回事？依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小意思了，你这重的题我都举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小姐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喂，我说你们怎么做事的？要是我妈有什么事，我要你们偿命！对不起，先生，对不起，先生，都是我的错。这怎么可能？一定是那2个工作人员说了假话，这背景板压在你当中。盛兰英，我不会放过你，倒要看看你下次还有没有这么好运。想什么呢？在想，还有什么是你不会的？那你可就有的想了，毕竟我无所不能。想摸就摸呀，我可是你妈。所以，我真的捡到宝了。我是有多么不可靠，sem烦恼被甩掉，怪消散的味道，是你留的解药。你最好有10万火急的事情。谢总，不好了，因为盛元被辞退 ，LY 被那些粉丝攻击，连带着谢氏的股价一起动荡，您得回来主持大局啊。我知道了。茵茵，公司出了点事儿啊，
我得赶紧回京都一趟，处理完我马上来找你。没事，你去忙吧。正好我也要忙老雅的剪彩仪式。我会尽量在剪彩的那天赶回来。不用啦，你忙你的就行。你的前半生我都不在，所以后半生每个重要时刻，我都会陪着你。这个门店啊，非常符合你想要的所有条件，面积大，风水还很好，非常适合你做珠宝的线下展厅。看到了吗？这是定金，记住，不论什么事儿都不能把房子租给他。另外，我还要让你找茬揍他一顿，揍得越狠，给的钱就越多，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哼，这馆主曾经可是拳击赛世界冠军，盛元，你再厉害也得被打个半死吧？喂，你到了，到女厕所第一个隔间等我。滚滚滚！这个店我不卖了。先生，咱们之前不是说好了吗？要不然我也不能带客户来看房啊。我不卖了还不行吗？宋小姐，你看这个店的确适合做线下展厅，如果放弃，整个奥城恐怕再难找到这么合适的了。大哥，您是嫌钱少吗？这样吧，我花2倍的价钱盘下这家店，怎么样？有钱了不起，不卖了还不行吗？滚！否则别怪我动手了。大哥，这买卖不成仁义在吗？您说您这喊打喊杀的，怪不得生意这么差啊。我看你是欠收拾了。什么情况？他居然能接住我的拳头！怎么，破防了？大哥，就你这技术，还开拳击馆了？这样吧，你花重金聘请，我保证让你的生意不用亏。怎么样？你个小丫头片子，好大的口气！我要不是怕把你给揍死，你还能站在这儿跟我说话吗？好呀，那你就全力以赴，拿出你真正的实力来。这怎么可能？怎么样，大哥，还打吗？我可是拳击赛世界冠军，居然输给一个小丫头！大哥，都打了几次了，还不认输啊？认输，认输。怎么样？那这家店卖给我吗？卖。那种杀伐果断的气质，怎么会出现在一个小姑娘身上？我差点以为我要死在她手里了。猴急什么？记得瞄准点，要是不能怀孕，一个1分钱都没有。这不是盛元的生意吗？居然跑到这里来找刺激。怎么约我到这？不是说你妹妹在盘店铺，不怕被她发现吗？我的妹妹现在肯定都被揍的，送进医院。要是别的人听到，也不会知道我们是谁。原来那个馆主是盛元搞的事儿。你给我卖力一点，现在可是你最值钱的时候。
要不是顾景琛不愿意让我怀孕，我才不会把便宜给你占。以后啊，这个孩子可就是顾氏的继承人。顾景城还真是可怜呢，老婆还没过门就给他戴上绿帽子了。什么情况？没有打野战。别闹！我给你们1人5万，挨个把视频都给我删掉。哎，你慢点，慢点啊！那个花搬放那儿，来，仔细点，都仔细点。干妈啊，依依来了。有个东西，我觉得得给你看看。盛南音，你把我害成了个瘸子，这账我迟早会跟你讨回来的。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，有请新人入场。你给我卖力一点，现在可是你最值钱的时候。要不是顾景琛不愿意让我怀孕，我才不会把便宜给你占。以后啊，这个孩子可就是顾氏的继承人。这是谁干的？别拍了，别拍了！盛元，个贱人，居然背着我儿这么花！老爷，元儿一定是被人陷害了。这个是我放的。顾景城也是你的儿子，你连他的脸面都不顾了吗？哼，有其母必有其女，小三的女儿果然也不是什么好货色，让这种人嫁进我们顾家，那才是大难临头。我宁愿让景城丢点脸面，长个记性。行啊你，我实在是没有想到你居然是这种人。我知道你人尽可夫，但是没想到你这么恶，是不是很想要孩子？行，既然你这么喜欢被人上，那就好好展示你的身材来，多找点客人。顾家跟盛家的婚约到此为止。你是你，盛兰英，我杀了你！我杀了你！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你自己被我抓住小辫子，怪谁啊？原来是茵茵帮我揭穿了盛元的真面目，避免我踏入火坑。看来茵茵心里还是有我的。闹什么闹？还嫌不够丢人？那回去跟你算账。喂，听说你爸对外宣布解除跟盛元的父女关系了，简直是大快人心啊！老头好面子，盛元现在已经是一枚弃子了。如果我的珠宝品牌进展顺利的话，继承人非我莫属。茵茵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休息了，挂了啊。有人这么晚了不敲门，躲在我门口肯定没安好心。盛怡，要不是你回来，我也不会从万荣主的女婿沦落为家族的弃子。
下好过。怎么没声音？泼硫酸这么狠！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？怎么了？我的脸！我是蓝衣，你把他死了！是我的脸，你好狠的心！她可是你的姐姐，你怎么能想到泼硫酸呢？你能不能看清楚？他泼的是我的床，是他想害我，现在自作自受，你怎么能怪我头上呢？我们接到了报警，什么情况？警察同志，他大半夜进我房间，朝我床上泼硫酸，这算不算杀人未遂啊？带回做笔录。圆儿，咱们聊聊。聊什么？兴师问罪吗？有没有上到哪？你不怪我，怪你什么？之前盛元派人暗杀我，您都叫人给压下去了。今天我把事闹这么大，老头，明天全奥城可就都知道盛家的家庭和睦是假的。是啊，本来就是假的，维持再好，又有什么用呢？依依，我在你的眼里是不是一个很失败的父亲？您自己觉得呢？你们都是亲兄弟姐妹，我不希望你们互相残杀。但比起这些来，我作为父亲，更希望你平安健康。你要真希望我平安健康，那为什么还要在我妈妈死后把那些小三小四都接回来？在我成年之前，那些入侵者都想方设法、明里暗里的想弄死我。要不是靠我自己发疯保全自身，你觉得我还有命活到今天吗？燕儿，我的燕儿，盛兰英，燕儿就是和你吃完饭才出了车祸，是不是你动了什么手脚？想不到你小小年纪，心肠这么歹毒。他约我吃饭，我根本没去。而且他尸检不是死于酒驾吗？你这也能怪我头上？我不管，我就要养这么一个儿子，你必须一命偿一命。我说你不信是吧？来，自己问他，问是不是我害了？问啊！现在说这些假信息的话，太晚了。你别忘了，你之前就是一个街头小混混，是我妈教你为人处事，拉拢人心，还有是萧家出钱帮你的生意更上一层楼，要不然你能有今天吗？我对不起他，也对不起你。明天我就宣布把 SY 集团的管理权交。我不需要你的施舍或者良心发现。从我18岁离开盛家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发过誓，我要靠我自己的能力夺回我妈妈的一切，并且让所有人都心服口服。今晚我会搬出盛家，省得有人再往我头上泼硫酸，我命可没那么难。你怎么来奥城了？你事处理完了？担心你，来看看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听说盛元往你床上泼了硫酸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你放心，他这辈子都不会出狱。辛苦你了。谢先生心跳这么快，定力不太行啊。我控制住了手，却控制不了心。谢恩慈，谢谢你。
在我深陷至亲算计的世界里，唯一坚定的选择我。这段时间我一直留在奥城，有需要我随时都在。那你有地方住吗？我可以住酒店。正好我晚上一个人睡觉害怕，要不要一起？房间很多，随便挑一间吧。哪间房离你最近啊？你不是害怕吗？住的离你近点儿，正好随叫随到。左转第2间。好。你居然会做饭啊？会一点，尝尝我的手艺怎么样？好吃。喂，秋琪。那行，我马上过去。没事，你晚上回来我再给你做别的好吃的。那我上班去。一路顺风。怎么感觉这么像婚后小两口的幸福生活呀？这种感觉还挺温馨的。依依，展厅已经装修的差不多了，保证你的剪彩仪式万无一失。多亏有你帮我盯着，要不然剩下这堆破事儿，我还真没时间准备。咱俩可是好龟龟，说什么谢谢啊？哦，对了，现在热搜上可全都在讨论你赌石的辉煌成绩。Loy 的剪彩仪式在网上的直播预约人数已经超过200万人了，肯定一炮而红啊！预料之中。那边的高点什么情况你？拉直点，那边再高点，快点啊！哎，你那边太低了，再拉直一点啊！顾景城，依依，你来了！哎，我爱你，嫁给我吧！站着别动！你受什么刺激了？来我展厅发疯啊？依依，之前都怪我太呆板了，没明白你对我的感情。为了阻止我跟盛妍在一起，你一定费了很大的劲，对不对？不然你也不会当众曝光盛妍的视频，为了让我悬崖勒马，避免我踏入火坑呀。不过好在我现在终于明白你对我的感情，依依，重新给我个机会，让我们好好在一起。你有病吧？谁喜欢你啊？哎，你自己看看你浑身上下哪一点值得我喜欢，大哥？保安呢？脚怎么进来的？在奥城，没有任何人拦得住我。茵茵，我现在只是认清了我自己的感情，我不想以后你再为了我一个人奔波努力了。你听好了，我帮的不是你，而是你的母亲。你和盛元天生一对儿，要不是他自己作死，我一定拍手祝你幸福。还有，我已经结婚了。我查过监控了，你那可是协议结婚。况且那天我看你跟谢言子很明显就是初次见面，你一定是被我气了才会跟他领证，对不对？不过这些都没关系，现在还来得及弥补。依依，我们之间都已经错过太久了，给我个机会，让我们好好在一起，好不好？
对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别动，别动。哇，茵茵肯为我下花般雨，肯定是喜欢我的。沈兰英，我不会放弃的，你等着我一定会追你，直到你原谅我为止。沈兰英，哎，警察叔叔，快把这些蜡烛浇灭了，别烧着我英俊的脸庞。能让顾家出了名的纨绔少爷这么痴心，大小姐魅力无限啊！看你这么兴奋，要不这少爷让给你了？哎，可别，我对傻逼没兴趣。不过有句话倒是说的没错，你和谢燕慈是协议结婚，协议结束之后，你打算怎么办？谢燕慈人不错，我正在考虑更深层次的合作。什么？你沦陷了？哪有？我不是说正在考虑吗？这不还没决定吗？别装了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你这一看就是动心了。你们抱了吗？亲了吗？睡了吗？谢燕慈，谢谢你。好像抱过一次。一次？你们都结婚这么久了，进展才这么一丢丢啊！我们说好的是假结婚嘛？那他喜欢你吗？他说他暗恋我15年。哇，那你还等什么？今晚就把他约出来睡一个。这样不太好吧？你们可是领了证的夫妻，有什么不好的？况且你们俩现在是双箭头，我看契约作废都是迟早的事儿。你不试试他行不行？以后的幸福生活怎么办？没有性的婚姻终将走向坟墓。行，那我现在就回家去找他。回家？你们同居了？谢燕慈无家可归，我收留她住在南山公寓了。南山公寓，我都没住过的小基地，居然被他入侵了。哎，我不管，我也要去。今晚不方便。邵兰英，你见色忘友。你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你也不先跟我说一声。谢燕慈，我们坐吧。你说什么？今晚我们一起睡觉，做点夫妻之间该做的事。不是，你怎么突然想起这个事情？我想试试你行不行？谁跟你说我不行？没人说，是我想试试你行不行，怕你不行了。哎呀，你别婆婆妈妈的了，你到底做不做？你想清楚了？想清楚了。我虽然没做过这种事，但我对你有感觉，所以我想试试。这里不舒服，去床上。谢燕慈，
你之前一直在周四吗？我只是在听老婆的话。听说，第一次把主动权交给了自己手里，更容易受伤。你偷偷学习啊？理论知识，实践了，才知道有用没用。那试试就知道了。谢言辞，你真的暗恋我15年？当然，但是15年能改变一个人很多的，你一点都不了解我。我刚成年就入伍了，而且我跟那些在名门里长大的女孩可不一样啊。我在部队就是个鬼见愁，一点都不乖的。我知道，我可是暗恋你了15年，你突然人间蒸发了6年，我难道不会查查你干什么去了吗？谢言辞，你不介意啊？我在部队可就是个刺儿头啊，别的女孩都会浓情蜜意，但我只会武刀弄枪。我喜欢的是你这个人，无论你经历了什么，变成什么样子，只要你是蓝衣，我对你的感情都不会变的。看来顾景成说的真没错啊，你真是个恋爱脑。恋爱脑有什么不好的？我得让你知道我爱你。毕竟，像你这么优秀的人，对你而言，我才是可有可无。哪天把我甩了，也是正常的。怎么了？怎么突然不说话了？我在想，等家产到手了，我就能对得起我妈妈的在天之灵了。放心，一切都会顺利的。老头也曾像谢言辞对我一样，对妈妈爱得深刻，但他同时爱着很多人，直到现在3妻4妾，子嗣成群。所以谢言辞的爱又能持续多久呢？我起晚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好。哎，这银行卡哪来的？这些都是我的工资卡，全部加档。睡过了就把钱都给我呀，血统真大。我的钱都在你这儿，应该是我没事，夫人以后随意拆迁。那差遣人还是钱呀？我都行。晚上洗干净，等我回来。谢言辞可能真的跟老头不一样，他的爱会持续很久很久吧。茵茵，顾景成又发疯了，他买下了全奥城所有的大屏，循环播放这段视频。茵茵，我不懂以前你对我的感情，是我该死。我知道你和谢言辞的协议婚姻只有2年，2年以后，你户口本配偶那栏一定会是我的名字。这顾景成真是个牛皮糖啊，甩都甩不掉。可不是嘛，上次你吩咐保安不让他进，他现在还堵在门口说要等你下班呢。告诉他我今晚就住展厅了，让他滚。今晚加班，不回家吃饭了。什么？茵茵今晚不回家？没错，所以你别等了，等一晚上都见不到他的。那今晚茵茵跟我看见的应该是同一片夜空了，真浪漫呀！
马上要到吃晚饭的时间了，你快去那个7星级的盛平餐厅，给茵茵订一桌菜啊，别让我的茵茵饿着。是。什么人？我是茵茵的丈夫，过来给她送饭。我是茵茵的丈夫，过来给她送饭。不好意思，盛小姐交代过，任何闲杂人等不得进入展厅，请您见谅。干得漂亮！你们的职责呢，就是好好的去保护，就是好好保护好茵茵的安全。像她这种阿猫阿狗啊，那可不能放进去。只有我这种正牌男友才有资格进去。你也请回吧。我不进去啊，我让人给他订了一桌7星级酒店的菜，让送菜的人进去就行。盛小姐说过，您送的东西一律不要。你笑什么？看不起老子？你要是这么理解呢，也没有错。你要是这么有能耐，你进去啊，怎么也被拦在外面？茵茵工作忙，我要是上去了，她得分心照顾。这本来昨晚就没休息好，可不能再打扰她了。死废柴！你脖子上是什么？你居然敢碰茵茵！我告诉你，茵茵户口本上的配偶是我们名正言顺。燕子。谢燕慈，老子跟你拼了！副警察能不能安静一点？整个展厅都回荡你难听的声音，你真的烦死了！谢燕慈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来了？茵茵，你说今晚不回家吃饭，我只好亲自送过来了。只可惜，他们说像我这种闲杂人等不能入内。这是我老公，油可以随便接，不用了。茵茵，我也给你带饭了。来人，7星级酒店的高档菜，川鲁粤淮扬5大名厨出品哎，这不比那小子自己做的好上几百倍啊！是啊，茵茵，我这些都是随便做的，当然比不上顾少这些名菜。你当我没吃过什么好东西？会做饭的厨子多了去了，但会做饭的男人没少。喂！你死绿茶！你装啥呢？顾少，他们俩明显是两情相悦啊！两情相悦？你懂个屁呀！那是他故意做给我看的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回去重新制定方案，我一定要让茵茵拜倒在我的西装裤下。那就干嘛走啊？你们小两口聊，我就不当电灯泡啦。好香啊！吃的时候小心一点，我放了不少醋，酸呢。哎呀，
怎么了？是不是一天没吃饭，胃疼？真酸，酸死了，真酸，酸死了。是，我这还没放醋，你就说酸了。这顾景晨高调的追了你这么多天，我都泡醋缸子腌入味了。妈，这件事是我不对，我向你道歉吧。我最近太忙了，没时间管他。我没生气，我就是担心你被顾景晨感动到，就不要我了。怎么可能？我又不眼瞎，我当时没看上他，我现在肯定也不会看上他呀。我发誓，只要剪彩仪式一过，马上处理。你是在向我解释吗？当然了，你从来没让我受过半分的委屈，我肯定也要护着你。你要护着我？护着。你吃了吗？我还没。你说今晚我回来吃，你把菜买好。那正好，陪我一起吃。我都变得那么痒了，不习惯一个人吃饭了。好。不怀疑这际遇只是个恶作剧。我想我已慢慢喜欢你，因为我拥有爱情的勇气。我任性投入你给的恶作剧，你给的恶作剧。第一次加班，谢先生带来了亲手制作的晚餐。谢总，夫人都主动发微博秀恩爱了，都上热搜第一了。我磕的 CP 是真的，不是协议结婚。他们好配啊，甜死了！我有点怀疑这微博是不是谢总自己发的，总感觉盛兰英好像并没有很喜欢谢总的样子。我好不容易才想到哄谢先生的办法，帮个忙，删了呗。我怕谢先生看了，今晚估计有的折腾。妮妮，怎么了？感谢你为我撑腰。你看见了呀？那个顾景城他实在闹得太过分了，我要是不澄清一下的话，你说那以后谢家……网上那些我都不在乎，我只在乎你对我的感受。谢言辞，我好像真的有点喜欢上你了，怎么办？你说什么？你说你喜欢我？喂，兰英小姐，不好了，老爷病重昏迷不醒，你快回来看看吧。这不是动了手脚，杀死失灵了。我来。兰英小姐到现在没到。他呀，心里哪还有这个家，就是个白眼狼。就是，估计啊，忙着明天的剪彩，都懒得回来看老爷吧。他根本就没命看。去管家，老头怎么样？这怎么可能？家主今晚睡前突然抽搐不停，在姨太发现的时候人又昏迷过去，现在已安排脑科专家来家里。
脑科？老头不是心脏有问题吗？心脏都是小问题。2年前家主查出脑子有东西，一直瞒着不让告诉大家。这个臭脾气，他干脆等他死了再说吧。别急，等医生出来看看怎么说。二哥，怎么一副见了鬼的表情啊？是没想到我刹车都失灵了，还能活着赶回来，是不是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听不懂算了。哦，对了，刚才我刹车刹不住，用你的保时捷缓冲了一下，估计已经报废了，你应该不会记得。什么？那是我唯一值钱的东西了。这盛南英到底何方神圣？能换刹车还能安稳开回来？盛总醒了，你们都进来吧。老头，你老子还没死呢。你是打算什么病都撑着不告诉我们是吗？等你寿终正寝之后，再让我背上一个不孝的骂名啊！早知道生个病能让你这么内疚，就告诉你了。说不定你能心甘情愿的嫁给顾家那小子了。爸，老头眼光差，你别放心上。顾景城那小子，他再努力几10年都比不上。我看你的心现在全部栽到这个小子身上了。你说什么来着？正式生的孩子啊，就是不一样。这家产呀，终究是给盛兰英留的。你看我们进来站了这么久，老爷眼里有我们吗？这个盛南英怎么这么难杀？我得好好查查他这几年到底干了什么。盛总的检查结果出来了，情况不容乐观，脑部肿瘤过大，没法用手术取出。要想续命，只能启用国际上新研制的试验药，就是这种药。不过这种试验药比较稀有，1天的花费大概会在10万美金左右。好，我们用。不行，这可是试验用药，你知道那药安全吗？这可贸然决定。你这是要把老爷当小白鼠啊！盛南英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什么叫过分？像你这种自私自利、满脑子都是妇人算计的人才叫过分，懂吗？怎么，舍不得花那么多钱给老头续命啊？怕到时候分到手的钱少了是吧？你瞎说什么？我这是在担心老爷。就是，老爷年事已高，那不能随便乱用药，万一有什么伤长两短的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负得起，他是我爸，出什么事我担着，总比不治等死好。爸，你放心，这药我见过，虽然目前还在临床试验阶段，但国外已经有人在申请使用。中东富豪就是第一个，目前病情有所好转。没想到你小子还挺见多识广的，那就用吧。好，这个药得配合一台脑部共振的医疗仪器同步治疗，我这就联系边境的工厂商进行配货。不好，边境的工厂订单已经排到半年后了。也就是说，光有药没有仪器也是白搭？啊，兰英前段时间不是去边境刚回来吗？不如再为了这事再跑一趟。明天蓝银中国品牌剪彩，怎么去边境？没关系，老头，剪彩的事可以往后推，最重要的是你的病，知道吗？哎呀，不过老爷病了，这公司就没人管了。要不让企鹅代为管理一下？他来管？我告诉你，就算我不行了，公司也要蓝银来管。
爸，小妹这不是要去商量仪器的事吗？等她办完事回来，我立刻把管理权还给她，这总行了吧？先把管理权拿到手，到时候给不给还不是我说了算。老头都病成这样了，这些人还在为管理权勾心斗角，真替老头不值。行，公司交给你管，老头的病我负责。那就等一下，你看看是不是这个？哎，就是这种，就是这种。谢先生有什么吩咐吗？我需要一台劳保公证的医疗仪器，今晚给我打包好，我叫人来托运。谢先生，这台机器半年前就被米国预定了，违约的话不好交代啊。对他不好交代，对我就好交代。明白了，我这就让人去打包。这个谢燕慈真会坏事，老子到手的鸭子就这么飞了。生产商刚好是我的朋友。太好了，燕慈，帮我大忙了。老头，这回还让我嫁给姓顾那小子。没想到这个谢燕慈看起来性子沉稳，为人处事却这般雷厉风行。你就别嘚瑟了。行了，时间不早了，你们回去休息吧。你们今天就住在盛家，别休息不好，耽误明天剪彩。好的。谢燕慈，这回你应该知道为什么迟迟不带你见我家里人。盛家人勾心斗角，满脑子都是利益算计，根本拿不出手，让你家人差远了。又不是你的错，况且那些3姨太2姨太，严格意义上来说也不算你家。你说的对，他们连结婚证都没有，顶多算住在我家的寄生虫。所以你不需要自卑，他们要是对你好，你就对他们恭恭敬敬；如果对你不好，烧了就好了。我还是第一次在你嘴里听见这么狠。到时候不需要你动手，交给我就可以。谢燕慈，你该不会是白切黑吧？夫人，时间不早，该睡觉了。欢迎大家来参加捞亚的剪彩仪式。今天展厅里一共陈列了52款珠宝，每一款珠宝都有着独一无二的设计与故事，欢迎大家来参观了解。盛总，您为什么要把珠宝名字叫做拉雅这个名字呢？在我看来，优秀的珠宝应该具有属于自己的灵魂与性格。捞亚是忠诚的，捞亚的每一款珠宝都忠诚于它设计的本性，也忠诚于它的主人。人会背叛，但捞亚永远忠诚。茵茵，茵茵，嫁给我吧！茵茵，我是真的爱你。茵茵，你看，这是我为你准备的惊喜。我承认我没什么能力，你嫁给我，你来帮我管理顾家，好不好？天哪，这么浪漫！没想到傲城出了名的纨绔也有这么用心的时候。一边是浪漫求婚的顾家太子爷，另一边是默默守护的京都太子爷，盛兰英会选谁？茵茵，茵茵，
最后，要不是怕干妈绝后，我这个刀就会落在你脖子上，知道吗？雨天，我为你做了这么多，难道你一点都不感动吗？感动。哎，你们住嘴啊！拉雅是忠诚，作为拉雅设计师的我，也是。别藏了，我都看见了。是我和你没有距离，因为连声道感应。就想和你在一起，一点也不犹豫。这是燕慈亲手为我做的戒指，我和燕慈并不是协议结婚，他是我的丈夫，是我未来要共度余生的爱人。不日，我们将会举办婚礼，欢迎各位来参加。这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还没来得及求婚呢。但是你已经成功了，不是吗？谢先生，陪我一起剪彩。好，哈哈哈，好啊！石管家，吩咐下去，把 SY 40%的股份给蓝茵做嫁妆。是。书媛，我们的女儿终于长大了。老爷子居然对外宣布，给了盛兰英40%的股份，这不明摆着说他盛兰英就是下任家主吗？哼，我说什么来着？他呀，根本就没把我们当自己人。我的样儿和圆儿的下场，你们也都看到了。要是不怕死啊，你们就继续斗吧。你偏要斗，我就不信了。都是咱爸的血脉，那个盛南英能比我高贵到哪儿去？等着吧，我一定会抓住他的把柄，谁能忘记父母？怎么了？老头突然对外宣布将 SY 40%的股份给我。这不是好事吗？这样就证明了他承认你是盛家唯一继承人的事情了。他突然这样，倒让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他之前还说他的儿女又不止我一个，要一碗水端平呢。可能是生死看淡，终于明白你对他的爱了。对了，婚礼前让你爸和我爸妈见个面吧，谈谈婚礼的事情。再说吧。要是让谢燕慈的爸妈知道老头三妻四妾，还不以为我也遗传了他的花心啊？喂，蓝英，你二哥在我这儿瞒你的消息，肯定憋着什么坏了，怎么办？他应该是知道股份转让的事儿，所以急了。他怎么这么笨呢？也挺忙的。这样，你将急救剂卖给他。黑帮老大，国际杀手组织统领，地下10大帮派的幕后老板。乖乖，怪不得这新南英的消息只能在黑市高价买到。他果然不是什么善茬。只要我把他的身份爆出去，看他还怎么继承 SY。这时捞雅开业1周的营业额，利润也高达30亿。
SY 那10亿的窟窿我已经补上了，在座的各位还有什么意见吗？是我之前太有眼无珠了，盛总 ，SY 以后在您的带领下定能节节高升。如今盛董生病休养，将股份转给了盛总，说明他肯定认可了盛董的能力，我以后不会有任何意见了。我也是。盛总实至名归。就是。我有意见。盛南印，像你这种人品有问题的人，根本不配领导 SY。二哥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黑帮老大，国际杀手组织统领，地下10大帮派的幕后老板。盛南印，想不到你瞒着爸涉黑，怪不得短短几年变得如此厉害。涉黑？所以我怀疑你罗亚的银额也是洗钱造假。像你这种根本不配当 SY 总裁。那不快点报警把他抓起来？就是报警！大家不要慌，我已经报警了，警察马上就会把他带走进行调查。二哥，你这在哪儿得来的假消息啊？这也太扯了！我要真这么厉害的话，我还在这儿陪你们玩什么争家产游戏？那是因为你不敢光明正大的利用地下室，否则一旦暴露，爸不可能把公司交给你。你这想象力不写小说真的可惜了。你少在这跟我扯些有的没的，等进了警局，看你怎么装。收到报警，谁是嫌疑人？跟我们走一趟。警察同志，就是他，赶紧把他带走，好好调查他。盛奇，你这资料是从黑市买的吧？黑市那帮人可都是不要命的疯子，万一我身份没问题，你继承不了公司，交不上那些买信息的钱，你不就死掉？不可能，石南一，你少唬我！警察同志，快把他带走！走吧。队长，嫌疑人带回来了。蓝音，队长，怎么是你？你这是什么情况？不是说回家收拾家丁和小三儿吗？这就有点说来话长。队长，你和黑帮老大认识？什么黑帮老大呀？蓝音可是我们队的陆军上校兼特战小队指导员，谁都可能涉黑，唯独他绝不可能。这么厉害？那是。放人。哎，等一下，队长。那个，咱该走的流程还是走一下吧，最起码把笔录总要带回去。行。总得给盛奇一点表现的机会吧。今天我开这场发布会，是替我妹妹盛南英向大家道歉的。没想到我妹妹在京都6年，表面上做着设计实习生的工作，背地里却是这么多肮脏生意的幕后主使。我不知道她背后还做了多少坏事，但我唯一能做的就是大义灭亲，举报她，避免让更多无辜的人受到伤害。盛少站得漂亮，只有盛少这种人才适合继承盛世。正如大家所说，我爸原本想将公司交给我妹妹，所以一早就将40%的 SY 股份转让给了我。但我盛家世代清白，绝不能有这种劣迹斑斑的继承人。盛少说的对，像这种人就应该一辈子待在监狱。没错，他想要出来，想都别想。我父亲最近身体抱恙，在家休养，所以就由我来替盛家下这个决定。我宣布，撤回盛南英的所有，今后就由我来代为掌管 SY。二哥，你凭什么替爸做决定？二哥，你凭什么替爸做决定？盛南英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逆子，谁让你报警把蓝英送到警局了？你想气死我吗？爸，盛南英的资料你也看过了，你从小怎么教导我？
什么事都可以做，但不可以走弯路。他涉黑，你不怪他，反倒怪我举报了他。你的心要不要这么偏？这盛董是老糊涂了吗？是非都不分，涉黑的女儿也要保护。兰英的性格我最了解，她根本干不出这种事来。爸，您说不可能就不可能吗？除非盛南英自证清白，否则难以服众。他能这么快就放出来，他肯定没有问题。你还要怎么澄清？这么早放出来，谁知道是真没问题，还是利用地下势力施压呢？这要是真的，那也太可怕了吧！盛启，我劝你少在这煽动舆论。你查不到我的信息，说明我的身份信息绝密。绝密的东西，就算是黑市也查不到。你被骗了。不可能。不信？正好你今天找了这么多记者朋友，那我就借此机会公开身份。我盛兰英曾任陆军24864部队的上校，今年刚刚退役。盛南英，你竟敢冒充军人，哪有这么年轻的上校？你大可以把我的军官证拿去查证，如果是假的，不就刚好遂了你的愿，可以把我关进牢里关个3年5载的。怪不得这几年盛大小姐了无依据，原来是去参军报国了。爱国先爱家，先前说盛大小姐跑路，好多年不尽孝道，如今看富豪身体不行，又回来争家产的人，这里容不他。兰英，你居然背着家里入伍，这几年一定受了不少苦啊！还好了，没有这样的苦。怎么会这样？这下我岂不是输得彻底？各位，犬子不懂事，占用了公共资源，回去我一定会好好教育他。正好趁今天的这个发布会，就在此公布了吧。我的身体快不行了，继承人的位置就决定给郑兰英来做。我宣布，以后他就是 SY 的董事长。散了吧。你还有半个小时的机会交钱，要是逾了期，就等死吧。不行，当务之急是要先解决的这件事。爸，你能不能借我1个亿？你惹出这么大个篓子，差点败坏了盛家的名声，你还有脸跟我借钱？现在盛家的家主是兰英，你要借，跟他去要。妹妹，我可以帮你，只要你现在跟我鞠躬道歉，说下次再也不敢了，否则免谈。盛南英，你想逼我低头？不可能！依依，动手吗？动手。你们干什么？盛少，消息都给你了，迟迟不交钱，什么意思啊？啊！你们还好意思说，卖给我的消息都是假的，凭什么给你们钱？哟，我们可没说消息一定要保真呀。你小子是想黑吃黑吧？那既然如此，就按照道上的规矩办吧。你们别乱来啊！杀人是犯法的。不交钱就拿命来！真不惊吓，刀子刚亮出来，盛启就晕了。因为亏心事儿做多了，就怕报应，这也是他活该。兰英，你打算什么时候让我给亲家见个面？等婚礼那天再说吧。什么意思？我就这么拿不出手？喂，老头，
你知不知道你有好几个姨太太呀？要是让谢家人知道了，你让我这脸往哪搁呀？石管家，家主，您照我。给陈婷、方琼每人1笔钱，让他们离开盛家。老头儿，你想通了？我再想不通，等我死了，我都不知道我的女儿嫁到什么样人家。亲家，真对不住，我们是男方家，按理说早就该上门提亲的，结果拖到今天才终于跟您见面。是啊，仙子这小子啊，不懂礼数，怠慢了爷爷，是我们夫妻俩啊教导无方呀。亲家这话就见外了。我女儿的脾气我清楚，肯定是她不答应借，这事怪我的隐私。不然今天咱们把日子定下来吧。我请大师帮弟弟和弟妹算了吧，这个月15号是好日子。好饿呀！他们都在那聊天，没人动筷子。哎，这燕子，怎么这么没礼貌？大家都没动筷子呢，你动什么？没办法，总不能让我老婆挨饿吧？那先吃吧，边吃边聊啊。来了，刚刚说到哪里了？哎，这个月15，我同意。这么快？老头儿，先说好啊，至少3年之内我没有要孩子的打算。我倒也没指望你这种性子能当妈。兰英，你爸爸是想着能看你出嫁，好亲自给你操办婚礼。行呗，算我误会你了。你这一辈子只嫁人一次，人生大事当然帮我守岁了。谢谢你啊，爸。吃菜吃菜，来，吃吧。 15年了，兰姨终于又愿意喊我爸了。阿姨眼光真好，15年前就能设计出审美这么超前的婚纱，穿在你身上像极了被父母捧在掌心的公主。妈，我要嫁人了，我一定会很幸福的。喂，爸。出发去婚礼现场了吗？马上出发了。过了今天，你就是真正的大人了。你老怪我管你管的太多，等你成了家，我想管你也管不到了。之前我在部队的时候，你也管不到我呀。是啊，真是没想到你离家6年，居然成为了最年轻的上校。虽然你的荣誉与我无关，但是作为父亲，我以你为骄傲。爸，干嘛呀？突然搞这么煽情？你别一会儿到了婚礼现场，在现场掉眼泪，那您的一世英名可就毁了。你说的对，那我先挂了，一会儿见。偷偷哭鼻子了。请新郎新娘交换戒指。吃饭去。喂，南玉小姐，家主过世了。怎么回事？医生检查说，赌王因心肌梗塞而导致突然猝死。怎么可能？
爸的面前，病情不是稳定了吗？你们怎么在这？爸不是下令把你们赶走了？老爷死了，我们当然要回来悼念呢。你这话说的，好像怀疑我俩害死老爷一样。盛兰英，如今财产都已经给了你，我们害死老爷能有什么好处吗？管家，安排时间。是。哎呀，老爷，你看看呀，这就是你他宠爱的女儿，一句不信就要把你开膛破肚，让你的灵魂不能超生啊！盛兰英，苍天有眼，你就真不怕遭报应吗？如今老爷已经死了，我就是这个家里的长辈，老爷的后事由我负责，我不同意师姐。长辈，在古代你勉强也被称为妾，在现在，你就是一个登堂入室、无名无分的小孩子。盛兰英，你找死！你别给脸不要脸。陈婷，你最好祈祷我别查出点什么，否则我饶不了你。你们谁敢动我丈夫的遗体，我就跟他拼命！我不介意让你先死。盛兰英，你确定要就这么残忍吗？老爷都死了，你一定要让他的尊严都保不住吗？谁告诉你师姐一定要开膛破肚了？谁说师姐一定要开膛破肚了？盛小姐，死者耳后有个针孔，可能生前被注射了药物，具体是什么药，得等送检结果出来才知道了。你干的，不是我。我爸房里的监控呢？监控恰巧坏了。陈婷，你不知道吗？监控会上传云端，只要我找黑客一查，你就全都暴露了。是我做的，那又怎么样？我听见医生说，他现在吃着试用药，不能搭配甲硝唑一起服用，否则会有生命危险。可我要的就是他死。他明明早就打算把所有的家产都留给你，却不早说。我的样儿和元儿被你害得一死一残，他全都视而不见。我可是他的初恋呀，他却为了你妈萧淑媛抛弃了我。好不容易我妈死了，我盼到他娶了我，结果他又不只娶了我一个人。我本以为他就是这么铁石心肠的一个人，对谁都没良心，却没想到他流着泪也要去参加你的婚礼。那我和孩子算什么啊？笑话吗？申焕，你既然那么喜欢萧淑媛，那么在乎盛兰英，你
把我和孩子接进盛家干什么啊？干什么？我爸这些年对你们不好吗？吃的穿的用的哪点少你们了？寿元上的是国外名牌大学，不都是我爸用资金资助的吗？要不然他能有这么光鲜亮丽的履历吗？那都是他应该做的。我不后悔，我窝囊了一辈子了，终于可以为我的孩子报仇了。好啊，陈婷，没想到你平日表现的大方贤惠，居然和老爷混到这种地步。明明是你自己没本事，还怪老爷护不住你和你那个废物孩子。你有本事啊！你有本事，你的媳妇现在不也是腿也瘸了，人也疯了吗？见着你再说一遍！我有什么错吗？啊，在盛家你就处处被我压一头，盛气还没有我的元儿聪明，就算没有盛兰英，再过8辈子也轮不到盛气继承家产。贱人，你以为老爷真的对你有感情吗？不过是和你玩玩而已。你一个洗头的小妹，攀上你们盛家，那都是祖坟冒青烟了，还好意思动到我头上，笑话！贱人，给我闭嘴！是他招惹我的，那票都是他带来的，不关我的事，不关我的事啊！大家报警。阿慈，你说爸是不是太傻了？野狼入室，最后落了个这么下场。是，如果他一辈子忠诚于萧夫人，也许就不会有这样的结局了。可是他醒悟的太晚了，明明昨天还在跟我说要来看我的婚礼呢，还那么煽情，没想到冲他临终遗言了。兰英小姐，该下葬了。爸，让我送你最后一程。进。阿慈，你啊，这段时间都快住在公司了，你知不知道我在家都快成了忘妻石了？哎呦，我这不最近忙着捞亚的上市嘛，还有各种高定晚宴的邀请名单。之前说好了捞亚的事情我来帮你处理，结果到最后还是你自己亲力亲为。中国女人靠自己，习惯了。你要是什么时候靠我，那太阳可又打西边出来了。吃饭吧。哇塞，阿慈，你手艺越来越好了啊！这什么呀？这个呢是谢氏集团的钥匙，我天天研究菜谱，员工啊对我意见很大，所以我决定把谢氏交给你打理。你想累死我呀？不过，既然你这么有诚意的话，那我就收下了。赚钱嘛，谁钱多呀？小财迷，记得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什么日子？协议到期的日子，要续约吗，夫人？当然要续约啦，要不然你这把身家性命都押给我了，要不续约，那金圈太子爷不就变成金圈穷光蛋了？谢太太。老公。